们先看到新闻头条。我们台湾本土的疫情是持续爆发当中，那昨天是新增了240例，但是还有2例死亡的病例哦。那8天之内，其实本土确诊就突破了1000例。那自从去年初疫情爆发以来，本土累计1121例，首度超越了境外移入的数字哦，1086。那中研院的研究员何美香他就说，目前每天公布的本土病例个案数，其实呢只代表每天的采检进度，并不是代表我们病毒在社区中真实的传播速度，所以是以新冠肺炎的传播力来看的话，社区恐怕还有将近1400例这样的潜藏病例。那现在重点就是要广设筛检站。那陈时中是回应表示，扩大筛检站是这段时期的目标。那双北以及疫情往外扩的县市是有这个需要的。指挥中心对各县市会有鼓励设定的办法，让大家设置起来，如同演习一样，有紧急需要的时候，人力会调派出来。那继前天7个县市设立了筛检站之后，昨天台中是宣布要增设10个站，新北增设1站，桃园规划3站，那新竹市跟新竹县各1站，台南也设立1站，还有6个县市呢增设了17个站。那目前因应国内的疫情，其实近期有许多的县市就纷纷要来架设筛检站，来采用快筛的方式检测是否有任何隐形的传播链。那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陈时中他就指出，其实快筛阴性呢不代表是没有染病的哦，所以就建议经过快筛检查者，如果是阴性的人，仍然应该要留意是否有任何相关的症状，如果出现了新冠肺炎的症状，应该就要尽速就医来接受采检。那陈时中是强调，快筛阴性只能够代表在检验之前是没有染疫的，那表示你当前身上的病毒量是不足以验出来，因此筛检之后更需要注意有没有任何的症状。一旦有快筛之后出现了症状，有可能就是病毒量达到了一定的比例才发病。另外，我们要来看到昨天新增的240例哦，其实这波本土疫情8天以来就突破了1000例，现在是累计1024例。那陈时中他坦言哦，新增的个案虽然少于前天的333例，但是累计的数目还是非常的惊人。当然是希望这个数字能够一天比一天往下走，但是现在还不能太乐观的看待。另外，陈时中也和教育部长潘文忠昨天就一起宣布，全国是统一停课。从5月19号一路到5月28号，全国各级的学校以及公私立的幼儿园停止上课，儿童课后照顾服务中心、补习班等等各类的教育机构也需要配合停课。接着我们持续来看到，是香港政府他们在18号的时候公布，香港在台湾的经济贸易文化办事处即日起呢暂停运作，那就强调相关的安排和台湾的疫情是没有关联的。陆委会则是回应，对于港府单方面做出的决定是感到遗憾哦，那强调我方驻香港办事处的人员仍然是会坚守岗位持续的运作。但是熟悉台港关系的人士就分析了，香港国安法上路之后，其实港府政治自主性遭到了极度的压缩。如今香港主动暂时关闭在台办事处，那我方驻港人员签证在年底就要全部到期了。那到时候如果两岸的关系没有任何的改善，或是我驻港人员他们拒绝来签署一中承诺书，港府应该就是不续发工作签证，让我国驻港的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无法运作。未来最糟糕的一个情况，恐怕就是台湾方面呢不能以官方的名义在香港出现，或是会回到早年中华旅行社的商业机构名义来运作模式，只会容许港人办理赴台旅行的证件以及国人在港急难救助等事项。最后我们来看到疫情升温，现在各地也陆续禁止群聚，不过立法院昨天还是照常召开了院会，并且三读通过了住宅法、预算法、公债法、长照服务法以及呢中科院设置条例等修正法案。那其中有蓝委提出来的预算法禁止的就是1450网军，那政府网宣呢要标示是政府的广告。国民党立委赖世葆就说了，这个就是1450退散条款。但是赖世葆也坦言，这样的修法其实还不够，有些业者可能拿到标案之后，可能还是会拿部分的预算来养网军。修法是防君子不防小人，那将来会持续的监督，不足的地方还会再进行修法。